岁月安心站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于明兰。每天照镜子，用手机前置摄像头时，您最先注意到什么？很多人第一反应是脸上的斑怎么又多了？听信各种美白祛斑建议，花了不少钱，试来试去，效果没见着，皮肤反倒变得敏感。但如果我告诉您，对付老人斑、黄褐斑那些几百上千的瓶瓶罐罐，可能还不如厨房里几样普通食材管用。因为在斑点形成的真正根源面前，外用产品排不上主角，前面还有几个隐藏更深、破坏力更强的内在因素，我们每天都在经历，却毫无防备。今天就来揭开这些导致斑点越来越多的幕后黑手，并分享一个简单又有效的自然疗法——一碗由4种常见食材组成的化斑养颜汤，帮您由内而外调理，重新收获干净的脸。在开始正题之前，如果您关心自己和家人的健康，请点击下方订阅，关注岁月安心站，并开启通知，不错过更多实用健康知识。在岁月安心站，我们只揭示贴近生活，能实实在在帮到您的健康真相。喜欢本期内容，请在评论区输入“爱自己”，这是对我们最温暖的支持。若您或家人正被斑点困扰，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会尽力解答。下面我们开始进入到今天的主题。首先，我们必须清晰地理解为什么年纪大了，脸上就容易长出各种斑点，难道仅仅是因为晒太阳吗？斑点其实是身体内部问题在我们脸上打下的一个记号。简单来说，像老人斑、黄褐斑这类色素沉着，除了遗传因素，很大程度上是我们身体内部的气血和脏腑功能失调的外在表现。我们的皮肤，特别是脸部的皮肤，就像一面镜子，直接反映着身体内部的健康状况。当身体里的气血循环顺畅，脏腑功能协调时，我们的脸上就是白里透红、干净有光泽的。但是，一旦身体内部出现了问题，比如气血瘀滞、肝气不舒，或者是脾胃虚弱，这些垃圾和毒素无法通过正常的代谢渠道排出体外，它就会想办法找个地方堆积起来，而皮肤，尤其是面部皮肤，就成了这个垃圾场。那些黄褐斑、老人斑其实就是身体内部代谢废物和色素沉淀堆积起来的结果。现在医学界也发现，色斑的形成与体内的氧化应激反应和慢性炎症有密切关系。简单说，就是身体里的自由基太多了，它们攻击我们正常的皮肤细胞，导致细胞功能紊乱，产生过量的黑色素来保护自己，久而久之就形成了斑点。所以想要从根儿上淡化斑点，光在脸上涂涂抹抹是不够的，关键是要给身体内部大扫除，调理好气血，扑灭那些看不见的火气和氧化反应。在探讨具体的食疗方之前，我们必须认识一个常常被忽略的身体里的重要系统，那就是我们的气血循环和肝脏功能。中医常说，肝主疏泄，肝负责调畅我们全身的气机。如果一个人长期心情不好，爱发脾气或者压力大，就会导致肝气郁结。气堵了就无法推动血液运行，时间一长就形成了血瘀，淤血停留在脸上就成了斑。这也是为什么很多爱生闷气的女性脸上的黄褐斑总是特别明显的原因。西医研究也证实了这一点，肝脏是身体最重要的解毒和代谢器官，如果肝功能下降，或者长期熬夜、睡眠不好，身体的解毒能力就会减弱，内分泌也容易紊乱，这些都会刺激黑色素细胞活跃，让脸上的斑越来越严重。所以，想要淡化脸上的斑点、养肝、活血化瘀，这是绕不开的核心。那么，到底是什么在背后搞破坏，让我们的气血瘀滞，让斑点越长越多呢？它们其实一点也不神秘，就藏在我们每一天的生活习惯里，让我们一个一个的把它们揪出来。首先，第一大类是情绪毒素，也就是肝气郁结，这绝对是上榜的大户。您想想，咱们这个年纪，上有老下有小，操心完儿女，操心孙子，还要处理各种家庭琐事、邻里关系，心里那根弦很少有放松的时候。
长期处于焦虑、郁闷、爱发火的情绪里，最受伤的就是我们的肝脏。中医讲怒伤肝，肝气不舒，就像河道堵了，全身的气血都没法顺畅流动，气血过不去，脸上的皮肤得不到滋养，那些代谢废物也运不走，斑点自然就找上门了。所以有人说黄褐斑也叫肝斑，不是没有道理的。为什么说情绪是斑点的点火器呢？因为当您情绪不好的时候，身体会分泌一种叫皮质醇的压力激素，这种激素长期过高，会直接干扰身体的内分泌系统，导致雌激素、孕激素紊乱，从而刺激黑色素细胞大量制造黑色素。这就像是给原本平静的火堆里扔进了一个火把，斑点想不长都难。第二类是熬夜和睡眠不佳，这可以说是斑点的加速器。很多人有熬夜看电视、玩手机的习惯，总觉得晚上的时间才是自己的，舍不得睡。但您知道吗？晚上11点到凌晨3点是肝胆经络运行的时间，也是身体解毒、造血、修复皮肤的黄金时间。如果您这时候还没睡，甚至还在吃东西，肝脏就无法好好休息和工作，解毒能力大打折扣。毒素排不出去，就会在身体里乱窜，最后表现在脸上。很多长期失眠或者睡眠质量差的朋友会发现自己的皮肤不仅暗黄，斑点也会在短时间内增多，颜色加深，这就是身体在发出提醒了。再来看的3类，不防晒和皮肤护理不当，这一点可能会让很多人惊讶。有人觉得我都这把年纪了，还擦什么防晒，又不是小姑娘。但我要告诉您，这可大错特错了。紫外线是导致皮肤光老化和色斑形成的头号元凶。年轻时晒太阳，皮肤底子好，恢复快，可能看不出什么，但年纪大了，皮肤的自我修复能力下降，紫外线的伤害就会被累积下来，它就像一把无形的刻刀，日积月累的在您的皮肤深层留下痕迹，激活黑色素细胞，让老人斑、晒斑通通跑出来。出门不打伞，不戴帽子，不涂防晒霜，就相当于让皮肤在没有任何保护的情况下，直接暴露在敌人的炮火之下。还有第4类是不太合理的饮食习惯，比如饮食偏油腻，爱吃甜食，这些也会给身体增加负担，可能加速斑点的显现。高糖、高油的食物会产生大量的糖化中产物和自由基，加速皮肤的氧化和老化，让皮肤变得暗沉、松弛，斑点也更容易显现。而那些为了减肥过度节食的人，往往会导致气血不足。气血是滋养皮肤的物质基础，气血虚了，脸就失去了血色和光泽。斑点在苍白皮肤的映衬下，反而会更显眼。有些食物倒是能帮上忙，比如富含维生素 C 的西红柿、柠檬，还有富含维生素 A 的胡萝卜，都对抑制黑色素、保养皮肤有好处。看到这里，您可能会问，那造成斑点的最大元凶到底是哪一个呢？是情绪、熬夜、不防晒，还是饮食？他们每一个都罪责难逃，但事实上，真正最可怕、最应该被称为斑点之源的是这些因素的合力。你想一想，一个长期心情不好的人，是不是往往也睡不好觉？睡不好的人，是不是更容易懒得去管防晒和饮食？这些坏习惯就像一根绳上的蚂蚱，它们互相影响，互为因果，共同在您的身体内部制造了一场持续不断的风暴，气血瘀滞和氧化应激，最终这场风暴的痕迹就结结实实地刻在了您的脸上。因此，如果非要选出一个治斑冠军，恐怕非这种由不良生活方式导致的内在失衡莫属。正是我们对情绪的忽视，对作息的放纵，对防护的懒惰，让我们一步一步地陷入了斑点丛生的困境。我们可以把脸想象成一片精心打理的花园，气血是滋养花园的水源和肥料，肝脏是负责疏通水渠的园丁。年轻时园丁有力，水渠通畅，花园自然干净漂亮。我们可以把身体想象成一座花园，若长期心情不好，园丁就生了病，水渠开始堵塞，天天熬夜等于不让花园休养生息，还不断往里倒垃圾。出门不防晒，则像任凭烈日暴晒花朵，使其枯萎变色。
最终花园杂草丛生，一片荒芜。当这种内在失衡严重到一定程度，气血瘀滞久了，就容易产生不利于健康的瘀滞，它不仅阻碍心血的生成，也会在脸上形成顽固的斑块。这种状态，您抹再多再贵的祛斑霜，也只是在给花园的地面上喷漆，根本解决不了底下土壤板结、水渠堵塞的根本问题。听到这里，您也许会有些担心，原来我这张脸的问题这么复杂，那我是不是就没救了？请千万别灰心，好消息是，我们的身体拥有非常强大的自我修复能力，只要您愿意给花园的园丁放个假，帮他把水渠疏通，花园自己就能慢慢恢复生机。通过自然的生活方式调整，我们完全可以帮助自己扭转乾坤，从根源上调养身体，重现干净的脸庞。重点在于2个字：内调，也就是调整我们的生活方式，并加以适当的食疗滋养。接下来就让我们深入探讨几种切实可行的自然疗法，从饮食到生活习惯，全方位的帮助我们重建健康。这里最根本也是最重要的一步是调整内在环境。我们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切断源头，停止继续给花园制造垃圾。具体来说，就是尽量调整前面提到的那些坏习惯，学会给自己消气，找点自己喜欢的事做，跳跳广场舞，跟老姐妹聊聊天，别把烦心事憋在心里，尽量在晚上11点前上床睡觉，哪怕睡不着，躺着闭目养神，也比看电视强。出门记得打个伞，戴个帽子，做好物理防晒，这是最简单也最有效的护肤手段。当然，光改变坏习惯还不够，我们更要主动增加内源，通过食疗来给身体补充清道夫和营养剂。今天就要把这个压箱底的化斑养颜汤分享给大家。这碗汤的巧妙之处不在于用了什么名贵补品，而是那4种家常食材的搭配，它们分别对应了我们前面讲到的养肝、活血、补气、滋润这4个养护核心。这第一位食材是百合，咱们选那种药食同源的兰州百合干就行。中医认为，百合有助于养阴润肺、清心安神。肺主皮毛，皮肤的状态和肺功能息息相关，百合对肺部有好处，也相当于给皮肤表面铺了一层水膜，帮助皮肤维持滋润、光泽。同时，它还利于清心安神，帮我们把烦躁的心静下来，改善睡眠。您看，它直接对应了情绪和皮肤滋润2大问题。这第2位是白芷。白芷在传统食疗方里是一味非常著名的食材，很多古代的宫廷美容方里都有它。它的作用是帮助祛风解表。简单来说，白芷能走头面，可以更好地将营养输送至面部，帮助打通气血上行到脸部的通道。气血能上来了，脸部的瘀滞才能被冲开，就像给堵塞的河道派去了一台挖掘机，先把最关键的堵塞点挖通。这第3位是香附子。香附在传统用法里常被用于帮助解决肝气郁结带来的小情绪。您不是爱生气、心情不好吗？香附就是专门来帮你疏肝理气的，它就像那个生病园丁的强壮帮手，帮他把堵塞的水渠给通开，让气机顺畅起来。气通了就能推动血液运行，这叫气行则血行。前面我们说过，黄褐斑又叫肝斑，根源和肝郁有关，所以用香附来疏肝，就是从根上帮忙调理。这第4位是红枣。红枣是我们最熟悉的食材了，它能让这碗汤更好喝。更重要的是，它能帮助补中益气、养血安神。前面百合滋养了肺，白芷通了窍，香附疏了肝，但还需要补充水源。红枣就是来帮助补充气血的。它就像给河道补充充足的水，有了水的流动，河道才能彻底冲刷干净，气血运行好了，才有能力把皮肤里的垃圾运走，把营养送过来。把这4样东西放在一起，百合帮助润肤，白芷帮助引营养上行，香附帮助疏解郁气，红枣帮助补充气血，它们分工合作，从4个最关键的环节同时发力。具体的做法也特别简单，取百合30克，白芷10克，香附子10克，
红枣几颗去核，再可以加一小把糯米约20克来养护脾胃，增加稠滑的口感。把这5味食材清洗干净，放入锅中，加入大概500毫升的水，大火煮开后转小火慢慢熬，煮到汤汁变得有些浓稠，米也烂了就可以了。把药渣滤掉，喝这个汤。如果觉得味道有点苦，可以加1小勺蜂蜜调味，蜂蜜也有助于润肠通便。每天喝1碗，坚持喝上一段时间，您会慢慢发现脸上的变化。当然，除了喝这个汤，我们还要善用大自然的其他馈赠。再推荐几样厨房里常见的护肤帮手，比如西红柿，它富含的维生素 C 有助于抑制黑色素。每天喝1杯西红柿汁，或者经常吃西红柿，对养护皮肤有好处。还有黑木耳，它被称为血管清道夫，《本草纲目》里就记载它对皮肤的好处，和红枣一起煮汤喝，有助于润肤，防止皮肤老化。另外，柠檬泡水喝也是补充维 C 的好方法。把这些小方法融入到日常生活中，潜移默化地帮助身体调理。说了这么多，您可能发现了一个关键：我们的身体是一个有机的整体。脸上的斑点、情绪、睡眠、肝脏、气血，这些看似独立的系统，其实环环相扣，牵一发而动全身。不良的生活习惯就像潜伏在我们身边的隐形杀手，它们搅乱气血，堵塞经络，最终在脸上留下痕迹。而食疗调理则提供了一条温和却有效的出路，它不是强行把斑烧掉，而是通过理顺身体内部的秩序，让身体自己去修复。好，我们来快速总结一下今天讨论的核心。脸上的斑点，特别是老人斑和黄褐斑，不只是皮肤表面的问题，更是身体内部气血状态的反应。我们可以通过调整情绪、改善作息、做好防晒，并配合像化斑养颜汤这样的食疗方法，由内而外的调理身体，从而从根本上改善气色，让脸变得干净透亮。最后，希望今天的分享能为您带来一些启发。你喝下的每一口汤，你早睡的每1分钟，你出门打的每一把伞，都是在为你未来的容貌投票。当你下一次又想因为琐事而生气，想熬夜追剧，想偷懒不打伞的时候，或许可以多想一想你身体里那个需要你帮助的花园。别小看这些日常的微小改变，长久坚持下来，原本在你脸上越积越厚的斑点必将渐渐变淡，取而代之的将是一个由内而外透着红润与光泽的健康容颜。到那时，您不仅能收获干净的面容，还将收获一个更健康、更有活力的自己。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如果您觉得本期内容对您有切实的帮助，请不要吝惜您的点赞支持，并请将它分享给您关心和爱护的姐妹、长辈们。如果您想继续获得更多像这样贴近生活、简单实用的健康建议，请您一定订阅岁月安心站。我是于明兰，我们下个视频见。